太可怕了！你家的冰箱如果胶条发霉，要注意了，上面的霉菌孢子肉眼看不到，它会随着冷气散布到冰箱的每个角落，甚至是食物上，被人吃下去会引发一系列麻烦。这种霉斑用清水擦是擦不干净的，甚至还有可能加重。建议备几瓶这个杀菌率99.9%的冰箱清洁剂，里面的除菌剂能有效杀菌，深层清洁的同时还能去异味，关键是免2次水洗，还有一股淡淡的香味儿。不管是浴室的陈年水垢、油乎乎的台面，还是各种家电都能用。家里冰箱发霉有异味的，为了家人的健康，一定要买2瓶用上。